经界四大天王都在股票王，请上网搜寻股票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准时收看两点的股票王啊、哦，我是 Michael 洪老师啊、哦。今天的盘啊，哦，你看哦，上下洗来洗去，好像有涨，又好像没涨。同学啊，我要问你啊，你有没有赚到钱啊？哦，我们股票王的粉丝家族成员啊，嚯、哦，今天开心到不行，对不对？开心到不行哈、哦，又是出到很高的点哦，几乎最高点哦，对不对？你自己说啊、哦。好啦，那今天呢，其实啊，我前两天。好、哦，我前两天一直在提醒大家什么啊？注意大家什么？辉达的财报要公布了，对不对？辉达的财报要公布了哈、哦，来我们来看看哈、哦，来这个辉达财报，其实我也知道为什么会提醒大家注意这件事情呢、啊？哈、哦，因为我跟你讲，辉达的财报会影响到台湾的什么？台湾很多很多产业啊，很多很多产业啊哈、哦。那它公布了什么东西呢？我们来看看哈、哦，来公布了这几个数据出来哈、哦，来第一个。哦，营收年增262%，嚯，不错吧？哇，你看辉达年营收增加262%，好、哦，那重点是什么？你看哦，第一季营收，哈、哦，实际上260亿美元，哈、哦，市场当初的预估啊，预期只有246亿美元，你看发生什么事？表示实际的大于什么预估的，开出来是更好哦。更好哦，哦，而且不止这样哦，不止这样哦，现在估第二季哦，分析师预估第二季266亿美元，哦，那大家也在说第二季的营收预估又出来280亿啊，表示第二季的预出来的实际的量，这个营收啊，可能比什么比预估的又要怎么样，又要高啊？这什么意思啊？啊，这什么意思啊？我只告诉你几个字啊。未来会更好，呵呵，对不对？未来会更好啊！哦、所以你看，辉达盘后的股价哦，冲破1000美元呢、哦，很可怕哎，冲破1000美元哦。好，那老师，那这跟我有什么相关、哦、你看 Michael 的节目 ，Michael 老师会帮你分析整理很多东西啊。好、哦，来，我们来看看，我们来看一下、哦、最近这几次、哦、最近这几次辉达的财报一公布之后、哦，你知道吗？前几次都有公布嘛，每次公布之后。后续发生什么事？这很关键吧？如果你知道每次辉达财报后续公布完，后续会发生什么事，你就知道该怎么做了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看哈、哦，你看、哦、前几次，好、哦，前几次公布财报，你看哦，上一次2024年2月22号，好、哦，公布完之后怎么样？台股怎么样？跳空开高又创高，哦，你看不错吧？很强势哦。好、哦，来再上一次怎么样？再上一次2023年11月22号。一样公布财报完之后，台股怎么样？后续涨了500点，哈哈，500点哦。你看，来再上一次怎么样？2023年8月24号，8月24号公布完之后上涨多少？200点，哈、哦，200点哦。所以你看，这个每次公布财报哈、哦，其实好像对台湾的表现都怎么样？都不错哦，好、哦，都不错哦，好、哦，而且还不止这样子，好、哦，还不止这样子哈、哦。你看哦，这一次有没有迹可循啊？有啊，好、哦，你看前几次公布完财报都上去，这一次也很有机会上去啊，对不对？哦，你就想说啊，老师啊，台股就是稳当当，哈、哦，稳稳的啦，对不对？稳妥妥啊。而且我跟你讲，其实哈、哦，台湾哈、哦、也很重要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黄仁勋说什么？他说哈、哦，不能没有台湾，哈、哦，不能没有台湾，哈、哦，不能不只回答全球的科技业都仰赖什么？台湾哦，你看，所以你看，我们大家身为什么？身为台湾人要怎么样？引以自豪啊，哈、哦，引以自豪啊。其实这也是真的啦，哈、哦。我也常讲啊，如果没有台湾，哪来的苹果呵呵？对不对？哦，一样啊。辉达现在也很重视台湾哦。其实这个也是无可厚非啊。你想想看，做 AI 伺服器的，哈、哦，是的、啊，是在台湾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做 AI PC 的在台湾，好、哦，做 AI 代工的也在台湾 ，AI 晶片的也在台湾，对不对？做散热的也在台湾。我跟你讲，我只在想什么？哇，台湾怎么样？发财了，好、哦，发财了！真的，我自己看到，我也发现说，这些公司哦，没有台湾怎么样？还真的不行哎，还真的不行哎。哦，好，那重点来了，好，你看到这些东西，你发现辉达也很爱台湾，也需要台湾，你也知道，看着前面历史数据，每次公布出来，台股就怎么样大涨，大涨。好，那你今天该怎么做？你知道了吧？今天该怎么做？你知道吧？哦，很多同学看到这种东西，当然了，我今天就给他做全力做多嘛，全力做多就对了。是真的吗？是真的这样做吗？我们来看看今天发生什么事。好，来看今天长这样子，一开盘，
哦、一开盘，哎、欸，买下去，哇，怎么样？哎、欸，怎么绿色的、啊哦？怎么绿色的、啊？哦，哎、欸，老师啊，你不是刚刚分析过吗？哎、欸，不是每次玩就要上去吗？啊，怎么这次会这样子呢？哦、所以历史数据不见得可靠哦。好，接下来嘞，买下去之后怎么样？哇，又要杀下去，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老师啊，反正嘛，反正它后面会涨嘛，对不对？我就给它抱住，好、哦，抱住。结果嘞，看到怎么样？哎、欸、哎、欸，好像一根小小的红喽，小小的红喽，哎、欸，好像有点希望了，对不对？哦，反正我空在上面下去，哎、欸，哇，套住没关系，我继续抱，哎、欸，给你的希望，哎、欸，哇，总算准备要上去了，对不对？准备要上去了，好、哦，准备要上去。既然这样，我就干脆怎么样，再多买一点好了，再多买一点好了。结果嘞，结果又下去了，结果下去了，好、哦、啊，怎么办？要不要停损？要不要停损？你的多单怎么办？不是说要往上去吗？怎么会往下？哎、欸，有了有了，真的往上去了。好哇，再回到你的成本了。好、哦，这时候怎么办？当然全力再怎么样加码嘛。哎、欸，这已经形成一个什么 W 底了啊，对不对？辉达又财报公布又很好，台湾又没有，不能没有台湾，不是黄仁勋说的吗？应该要怎么样？大喷出去，大喷出去啊！结果嘞，就在你希望的时候，哇，好利息，好利息哦！你看这时候怎么办啊？哎、欸，老师啊，我这边买了好多多单啊，你不是说辉达会怎么样，然后要公布营收怎么样，台湾怎么样，结果怎么这样子嘞？哇，那没办法嘛，我今天买多哦，你们老师也常常教我多单，对不对？要严守什么停损，好下来杀下来，既然杀下来，我就怎么样，就停损好了，出场哦，干脆我今天做错了嘛，男子汉大丈夫哦，我多单做错，我干脆全力怎么样放空好了，呵呵放空好了，结果嘞？哇，哎、欸，哇，结果就慢慢又上来了，怎么办？我的空单又被嘎了。你这边做多被嘎一次，你这边做空再怎么样，再被嘎一次，没关系，我再忍耐一下嘛，再忍耐一下。结果嘞，往上去，哇，怎么办？傻住，傻住。这时候你的空单，我跟你讲，你也舍不得出了啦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你已经被嘎了，这边怎么办？干脆我就续报嘛，看会不会再怎么样，会不会再下来？甚至我可能很多人还会加码，怎么样？再空一次啊、哦？结果嘞，哇，结果哎、欸，有希望了，有希望了。结果嘞，哇，慢慢要爬上去，慢慢爬上去，慢慢爬上去。那结果嘞，哦哦。哦，哎、欸，好像有机会了，好像有机会了哈、哦。结果我跟你讲，再来怎么办？哇，又冲过高点，冲过高点。好、哦，所以你现在，你今天一路走来啊，一路走来，本来是好好的行情，哎、欸，从这边到这边其实也没有差多少点，哈、哦，哎、欸，但是你这边下来，你这边下来，你就是超过50点，你先赔一万，你先赔一万，好、哦，你做多先赔一万，这边做空再怎么样，嘎上去再怎么样，再赔一万，啊，老师啊，那这种行情我该怎么办啊？哎、欸，我每天看这个 K 报，看这个新闻，看这个消息，看黄仁勋买股票、哦，好像被怎么样，被害死了。哦，老师啊，为什么被害死？你还笑了出来啊？同学啊，我们当然不会被害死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们怎么做？很简单啦、啊，你就看着工具来做，我教你的嘛，我教过你啦、啊，对不对？来，怎么做？重来哈、哦。其实你只要把我们软体的工具怎么样打开，哎、欸，它就这样子啊。很简单嘛，你开盘怎么样？先空嘛，先空嘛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老师，我这边空，我不要赚多少啦，我算你20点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我这边先空，先赚个20点，好不好？我这边再多，好了，我今天不要多，我赚个30点、40点，好不好？哎、欸，就算你这边20点、30点，这样也有几点？也有50点，你这样赚是1万块哦，甚至你可以赚到15000哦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刚刚怎么做？你刚刚不会做的，你这边先赔10000。这边再赔10000，你从头到尾这边行情没什么动，你已经赔20000了。好、哦，那、啊、我们的软体、我们的工具、我们的粉丝加组成员怎么做？先空怎么样？再多，哎、欸，随随便便又赚个10000多。好、哦，哎、欸，你是这边赔10000赔20000，对不对？我们这边怎样？照工具做赚10000，哎、欸，你来回差多少啊？你差回多少？差30000了。你来回这样就差30000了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你说没有错了，我也知道黄仁勋很棒。我也知道辉达很棒、哦、我也知道辉达财报公布很棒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在实际的操作面是怎么样？是钱在输赢的啊，对不对？你该多该空，你不能用凭空想象，不能去猜、哦、你也知道 Michael 老师常常在讲什么，我讲说进退要有什么据，什么是据？哎啊，这个就是据啊，啊，这个就是据啊，你看工具就是据啊，这个叫据啊，红买绿卖会不会买据讯号卖出讯号一清二楚，对不对？你这边先赚，这边再赚，跟你这边先赔，这边再赔，哎、欸，那感觉差多少啊？啊，那感觉差多少？哦，所以我跟你讲啊，哈，软体我看到这个东西啊，我只想一个想法，软体怎么样？太优秀了，哦，真的太优秀了，哦，我跟你讲，今天本来是不可能赚钱的哦，你这样被扒，不要赔钱就不错，你今天本来不可能赚钱，但是你有工具的话，怎么样？你就赚钱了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就这么简单。所以我常常讲，为什么股票王这么多年来这么受欢迎？哦，其实我的想法很简单啦，既然我们打不过这个行情，
我们打不过这场，你也不想开多开空嘛？我们干脆加入它，加入什么？加入股票王就好啦，对不对？加入股票王，这个红色绿色的变化，这样不是很清楚吗？对啊，你就加入这个变，加入这个局势。你既然打不过它，你既然每天上上下下赢不过它，你为什么不要这样看着做就好了？对不对？哦，所以我觉得这也没有什么好分析的，很简单，照纪律做，对不对？简单的是怎么样，重复做就好了，你就会赢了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你要说老师，我要怎么拥有这个东西？你要先找到我，好、哦，你要先找到我，好、哦，那你怎么找到我？好、哦，等一下我马上要进广告，你花个30秒好不好？好、哦，不用太花你太多时间，不要转台，你先注意看广告。我是 Michael 洪老师，全台湾最爱帮你赚钱的好老师。先进广告，等一下回来。高鑫投顾15年首创人工智慧 AI 选股，交大电机博士郑琦双分析师洪老师，全台最爱帮会员赚钱的老师，全台座谈会场场爆满，人人都爱高鑫，加入高鑫坐与高鑫，电话手机啊，车卡免费电话0800-600-666。财经界四大天王都在股票王，请上网搜寻股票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两点的股票王锁定好就对了哈、哦。来，接下来，哎，同学啊，你们在做股票啊、哦？你们没有我们的专业的话，我讲讲一般散户怎么玩股票，好、哦，怎么选股票到买股票到卖股票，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来看，来大家怎么找股票。第一个事情都会先看大事件嘛，哦，辉达怎么样 ？AI 怎么样？哎，最近最红就什么 AI 啊？辉达财报出来了，好，你知道 AI， 你也要做 AI， 那怎么开始玩股票？就找啊！你们大家最喜欢什么？很简单，第一步先找到消息新闻，大家玩什么？第二步开始什么？开 Google， 呵呵，对不对？开 Google， 我们都相信伟大的 Google。Google 说什么？先把 Google 搜寻啊，搜寻 AI 的股票有哪些啊？来，你搜寻完你会得到什么结果？哦，得到这些结果。哦，不错哦 ，AI 帮你这个 Google、雅虎啊、这个什么这个 Google 帮你找出来有没有？哦，你看哦，东元、川湖台阶，哇，这些都是什么？都是 AI 的股票，都是 AI 的股票。那很简单嘛，你找到了 AI 的股票，你也知道这个方向了，我就怎么样，就跟他买啊。散户不都这样吗？就买啊。好，买下去之后呢，你发现什么事？哇，你看今天一开盘买下去，结果哇，哎，老师啊，啊怎么有的涨，有的跌啊，有的涨，有的跌啊，啊怎么办啊？你不是叫散户都这样做吗？啊？哎，我们不是讲好了吗？讲好什么？不是说好了 AI 会涨吗 ？AI 会涨，怎么那么难啊？啊，怎么那么难啊？很简单啊，当然难啊！谁叫你不看我的节目，对不对？你看我的节目，你不用看别人的节目，你看我就知道啦。我在做哪些股票，你就要注意啦，对不对？昨天我就跟大家报告什么？我跟大家报告哈，有重大事件嘛，对不对？辉达、台积电什么技术论坛，你还记得吗？我跟你说哈，还要抢先找哪些好股票，对不对？你还记得吗？我昨天跟你讲一堆啊，哦，讲了几只股票这边呢、啊，有没有？哦，你自己去看一下。哎，像高丽，你看今天快涨停板哎、欸，快涨停板哎、欸。你说老师啊，哎，这有什么了不起的？那么，哎，这很了不起啊！你自己乱找的股票有没有快涨停板啊？你找了这些股票来，你找了这些股票，同学啊，你找了这些股票，你用你神伟大的 Google 找了这些股票，找完之后你涨涨跌涨跌跌，有的还跌了3-5%嘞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你照我的方法来做，你看我的节目，对不对？哦，你找到什么股票？像高丽快涨停板啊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我常讲什么哈、哦？你看我做、哦、第一件事哈、哦，你要对怎么样？你要对自己诚实。啊，你要对自己诚实一点，好、哦，对自己诚实。麻烦你各位同学啊，检查一下你手上的股票，麻烦你检查一下自己手上的股票，好不好？你们都有库存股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我常常去会场演讲的时候，很多同学拿库存股一列给我，你检查一下自己的股票有没有通通都红色，有没有通通都红色？如果你没有都红色，都没有都涨，哎，我跟你讲，你需要我了。哦，你需要我了，哦，哎，我是荧幕有讲有截图的呢，你看我这荧幕昨天在讲，我都有截图的呢，哦，所以大家都说 AI 好，没有错、啊、，AI 好，可是 AI 搜寻出来几百档啊，你要怎么样精准？你要怎么样精准，对不对？哦，不是说 AI， 你大家讲说，哎、欸、，AI 会涨就会涨，不是啊，很难的啊，很难的、啊。那你说老师啊，我要怎么抓住，怎么精准的抓住一些好股票？来，我们先请导播麻烦帮我播一下 VCR， 做 AI 机器人相关的。做 AI 机器人相关的，所罗门、广明没有几家嘛 ？AI 机器人相关的，你看 AI 机器人相关的，哎、欸，随随便便从这边40块，哎、欸，买进去要出来这边102块了啦，哎、欸，你看现在有没有3倍？
同学啊，你有没有看到我的 VC 啊？啊，播不完啊！你看当时对不对？当时你看，我就算你好了，不要说你是跟我们买好不好？哦，当时你就算看到这个 VC 啊，哎，你102买，100多买好不好？你买在后面呢。我跟你讲，现在多少了？所罗门啊，多少？160了啦。160了啦，什么意思？你看我的节目，你看，就算你晚了买一点点，好不好？你买所罗门，对不对？哦，100块买，对不对？你160出，哦，你减掉100，哎，这样是多少？啊，60块，哎，60块，对不对？这有没有精准？有没有？哎，60块是多少钱？你一张就赚6万呢，对不对？你10张你赚多少？60万呢？啊，你10张你60万呢，对不对？哦，你看很轻不轻松？轻不轻松？你说轻不轻松？哦，就算你没跟着我用软体，好不好？就算你没跟着用你光看电视，你光看电视，你六万块都可以赚起来。好，所以我说你要锁定 Michael 老师的节目嘛。好，再来我提醒你，你要思考一件事情。好，我们做投资做这个哈，你要常常在想。你如果不会想，你至少跟着我嘛，没话讲，对不对？来，我请你思考什么事情。好，正常来讲哈，你看哦，台湾那么多只股票，好，台湾那么多只股票，好，你要找到涨停的股票有几只？你想一下，好，通常来讲，我帮你统计过，好不好？正常来讲，哈，你看哦，台湾的股票哈，1800多档，哦，1800多档，对不对？好，跟1700档了哈。正常来讲，哈，台湾，哈，台湾当天涨停的股票，好不好？哦，比如说举例，大概是20只，对不对？好，好，那台湾上市柜股票的加速有几只啊？啊，好，我们算1800，好不好？比较好算，来1800只，好，1800。20除1800，好，你这样子你算一下，买到涨停的几率有多少啊？你月份一下好不好？月份会吧，哦，多少？90%，啊，好了，我们算1%啦，好不好？算1%的机会，100%中的1%，你会买到涨停的股票，对不对？哎，你说啊，难不难？难不难？难不难？哎，很难啊，很难啊，对不对？什么意思？你找到涨停板的股票。只有多少？1%，哎，1%耶，啊，什么意思？你乱射乱射乱射，你要射100次才找到一只股票涨停板啊？你说难不难？很难啊。那你说我们有找涨停板？有啊，很多我找给你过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需要什么？你需要股票王啊，你需要股票王，真的我不骗你啊。你在这个投资市场要赚钱啊，哦，你非常需要股票王，不然我跟你讲，你在玩几率的话，你会输死啊。你在玩几率的话，你只有1%会中标啊，对不对？我们在玩几率的话，我们会让你找到什么涨停板哦，会让你找到涨停板的股票哦，对不对？哦，来，我今天呢，我也不要跟你唬烂好不好？不要唬烂，我们客观一点，好，我们客观一点来分析这件事情，好，来分析这件事。举例，你看，来，我之前跟你讲过什么？一拳，一拳，对不对？我们跟你讲一拳，这是录影截图哦，这录影截图哦，我还跟你讲说力道 K 线，闭着眼睛买，你看这是我吧，这是我吧，对不对？你看那么丑，对不对？脸这么奇怪，哦，你看我跟你讲一拳，哎，我之前就跟你讲过什么，一拳很赞，一拳很赞，你不要乱空一拳呐，啊，我说你乱空一拳，你会被猫十拳，还记得吗？还记得吗？哎，有图有证据，刚给你看过图了。对不对？好，哦，你看，所以我跟你讲，找到涨停板的几率，对不对？找到涨停板的几率多少？1%，哦，但是你看，一拳不涨停板，啊，有没涨停板？涨停，麦克老师跟你讲的就很容易涨停板，对不对？你自己看嘛，一拳是不是涨停板？啊，你自己找1%啊，你自己找1%，你找到100个麦克老师，你才找到一个。但现在不一样哦，你只要有一个麦克老师，我帮你找涨停板，对不对？哦，你看当时怎么讲啊？当时怎么讲？这里买，对不对？继续爆，继续爆。对不对？好，哦，来，你看哦，随随便便好不好？随随便便啊，来一拳在这里，一拳今天怎么样？涨停板，涨停板。好，哦，你看今天多少钱？你51好不好？51去买，今天多少？91了啦。哎，你这样随随便便是不是快2倍？你要做股票，你是不是要做这种几倍数的？几倍数的啊，同学啊，你要怎么玩？对不对？哦，不要说一拳还很多，看昨天在跟你讲的，对不对？高利。你看高利来，高利在这里，昨天才讲的高利，哎，今天也快要涨停板了，啊，一张随随便给你正报酬36500块，一张给你36500块啊！所以同学啊，我跟你讲一件事啊，你不要拿钱开玩笑，好不好？你不要拿钱开玩笑，真的啊，哦！你认真的思考一件事情，哦，你认真的思考一件事，思考什么事情啊？
大家的钱都是怎么样？都是辛苦钱啊，对不对？都是辛苦钱啊。你如果去 Google， 你去 Google 找这种股票啊，你在乱 Google 找这种股票哦。你说 AI 好，哎呀，你乱买，你乱买。我跟你讲，你买下去，我跟你讲，你赔的都不够你赔啊。你有多少钱可以输？来，你有多少钱可以输啊？啊，你有办法买这么多只吗？对不对？哦，所以我跟你讲哈，我再次强调一件事情。从几率上来看，好不好？普通人没有 Michael 老师的专业，没有交大电机博士班 AI 的专长，普通人你没有股票王找到的涨停板的股票只有多少？1%啊！你有我啊，你有我，我跟你讲，我帮你找很多涨停的股票啊。所以你这其实你也，所以老师说，很多人常问我说，老师啊，为什么我找的股票都不会涨停？啊，其实是正常的，这不是你的问题啊，这正常的，因为本来就1%嘛。好，按说老师 ，Michael 老师找的股票会不会涨停？会啊，常常涨停啊，因为我们有专业啊，我们有团队啊，我们有 AI 啊，你没有啊，你不需要花那么多时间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老师啊，那如果说，那我也不想那么复杂啦，对不对？我也不想看节目啦，对不对？我就怎么样，很简单，你可以干脆直接收我的简讯就好。好，你这直接收我的简讯，你如果加入我的简讯会员，你会得到什么好处？来，你加入我的简讯会员，你会得到什么好处？你看，像这一支2024年5月2号，我叫你买哪一支？德进，我叫你买德进，买48点多。你看现在多少钱啦？68了啦，哎，68了啦。你看这张商群68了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来，在5月13号，来这一支5月13号，我叫你买什么？中贵，好，我叫你买中贵，买这里，买28，哎，现在多少？33了。啊，买中贵现在是多少？33了。好，哎，你看这样几趴，你知道吗？啊，这样你算起来哈，你看哦，这边已经赚了大概正报酬大概5块多了嘛，对不对？我大概抓了哈，你这样随便正报酬有20%，随随便便你收我的简讯，哈，我怕你做不到，我还简讯通知你，对不对？你就怎么样？20%赢起来。哦，同学啊，这辈子哈，很多人辛辛苦苦。好，辛辛苦苦。假设你今天存100万，你存100万，好，你跟着我做，你跟着我的讯号做，跟着我的选讯做。你看几个交易日？你看这边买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八个交易日。好，你今天丢100万下去，你八个交易日你可以变多少？120万，8天。100万下去，你可以变120万，8天，对不对？啊，同学啊。哦，我们在做人做事都一样。好，哦，你跟认识 Michael 老师不是一两年了，你认识15、16年了，对不对？哦，如果你今天只有一笔资金，好不好？你一定要诚实，怎么样？面对你自己，面对自己，你需要什么？你需要什么？你真的需要股票王？哦，你不是需要这个，你自己在做，你涨停板你找不到，你只有1%的机会。你需要谁？你需要股票王，你需要 Michael 老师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你要怎么找到我？怎么找到我？你真的哦，强烈建议你好不好？你花一分钟，看一下广告，哦，你把这广告看完，你就会找到我，哦，你会真的会改变你这一辈子啊，哦，真的一辈子啊，哦，我是麦克宏老师，对不对？全台湾1800档股票，对不对？你怎么找到这种涨停的股票啊？你怎么找到这种涨停的股票？哦，全台湾我跟你讲，也只有麦克老师啦，哦，也只有我啦，哦，我才能帮你找到涨停板的股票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我跟你讲，哦，你等一下不要看完节目不要马上跑掉，哦，先认真看广告，哦，把广告看清楚你就可以找到我了，好不好？哦，我是谁啊？我是麦克宏老师，哦，你自己乱做不会比较好，哦，真的啦，你自己乱做你有办法找这种涨停的吗？啊，你只有1%的机会啊，你不要忘记，你找到你这是你啊，这是你啊，对不对？这个是你啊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这个是我啊，这是我们在找涨停的股票啊，哦，所以真的不要拿钱开玩笑哦，这个东西哦，我跟你讲，这辈子哦，人生活哦，我跟你讲，要活得精彩，对不对？我们每天赚涨停的股票才会精彩，好不好？我是麦克宏老师，好，哦，注意哦，我讲过了，先认真看广告，一定找得到我啊，哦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
市深耕十五年，好评不断，场场爆满。交大电机博士，股票期货金牌分析师，选股达人高鑫投顾洪老师，要加薪就要选高鑫，即刻加入。